美国国务卿庞培 Mike Pompeo 谴责了委内瑞拉的总统马杜罗 Nicolas Maduro， 因其试图阻止人道主义援助进入国内，从而引发了暴力事件。Pompeo 表示，这位陷入困境的领导人的日子已经屈指可数。Pompeo 于周日福斯新闻上提到，非常希望马杜罗政权能够理解，委内瑞拉人民已选择了别的政权。同时，美国川普政府将继续对马杜罗施加压力，而美国军事干涉也不会有所保留。Pompeo 在接受采访时说道：“我们将做一些必须做的事情，以确保委内瑞拉人民的声音、民主统治以及委内瑞拉人民的未来更光明。” Guaido 上个月已宣布自己为总统，认为马杜罗的连任是非法的。美国已开始支持 Guaido， 并提供了大量的人道主义援助，包括食品、药品和卫生用品等。Pompeo 谴责了委内瑞拉周6、23日爆发的暴力事件。当时马杜罗的军队向试图通过在哥伦比亚边境的2座被委内瑞拉封锁国际桥梁运输人道物资的反对党派开火。同时，与巴西接壤的边界也爆发了暴力冲突。Pompeo 认为，那里发生的事情是一场悲剧。昨天有5、6或8人死亡，但过去几周和几个月已有数百人死于饥饿，数百万人不得不逃离家园。他说道：“美国将采取行动并追究那些反对委内瑞拉以和平方式恢复民主的责任。”更多精彩内容请至钜亨网连结。